百多人手提塑胶桶大排长龙，民众为了领酒精从门口绕到花圃排队，排到厂区外。现在已经排超过上百人了，你要到什么时候呢？啊，那我们有写了申请书啊，个人的还要带身份证啊，你核对，你事后再去慢慢见嘛，看哪、啊、等到黄昏是吗？民众抱怨连连，因为散酒精高浓度95%具有危险性，分装必须要实名登记。身份证去看一下。除了看身份证，程序建档相当耗时，还要填写一些资料，再加上现场只有一个人负责登记，民众要领完酒精，程序至少要花5分钟。如果300多人排队，恐怕一天都排不完。好不容易排到了，一人只能领取4.5公升，而工作人员也忙着贴上警告标语，提醒民众要以4:1的黄金稀释比例，杀菌力最强。入这酒精它是比较高难度，要注意很多安全啊，所以我们希望消费者民众买回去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表。另一头台东也出现抢酒精的人潮，铁门都还没开，民众就排在外面。哦，酒精上来啊！店员推着载满酒精的推车，准备进门市补货。一早就有20多人排队等开门，店员忙着结账，手都没停过。没得啊，我还以为没几罐，没几罐看一下，两罐了。武汉肺炎疫情延烧，防疫口罩和酒精都很抢手，各地也出现抢酒精的排队奇景。记者花莲台东综合报道。